在朝鲜战场上我们也吃饺子，各个班呢找个小粗棍儿，把它咔嚓圆了做擀面棍儿，把炮弹箱子翻过去做面板，各个班就在这儿包，包好了以后送到炊事班，敌机来了我们上炮就打敌机，没人看锅，打完仗了以后回来一看饺子变成片儿汤了。所以在朝鲜战场我们过年呢是拿道理捞出来喝片儿汤啊，所以今天呢我特意来呀、给战友们送饺子，叫战友尝尝我这个饺子和当年那个片儿汤比较它怎么样啊。我们都是一个战场上的战友，刘振东是电话员，孟宪臣是机枪射手。看先导刘振东，当时他冒着敌机投弹的危险，他去查线去，在查线途中啊又被炸伤了，他爬着走，匍匐前进，找到了两个电话头，电话线头，往一起对，接不上，他就用两个手做导体，保证了通话，牺牲在检修线路上。我给你送饺子来了啊！